开始工具栏段落的应用。Hello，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伊森老师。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开始工具栏中这个段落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应用，我给大家标注一下。OK， 那么我们段落的一个标记这个操作区域呢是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在这里，我们这个区域基本上是我们段落的一个编辑区。我们在编辑我们的文本的时候会经常遇到。那么具体的一些实际操作呢，老师给大家来讲解一下。首先呢，我们可以通过段落这个板块进行一个设置，我们也可以进行点击这个地方，看到没？它会弹出一个段落的一个对话框我们来进行设置。我们也可以通过第三种方式，是直接点击鼠标的右键，然后这边是有一个显示段落，我们点击它来进行一个操作。那具体的操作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下面的话，老师是给大家做了一个这个简单的这样文字。首先我们挨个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显示我们的一个项目符号，什么意思呢？比方说我们选择这三个段三段的文字，我可以在这里呢给它加入特殊的符号，比方说看到没？我给它可以在前面加上，也可以加圆，也可以加正方形、菱形对号都可以。它也是美观我们这个整个文字的我们比方说点一下它它就是给我们在这个分级了，看到没最近使用过的项目符号上面会使用还可以更改我们列表的一个级别看到没？是不是可以选择这种 A、B、C 这种形式。OK， 这个和这个是一样的后面的这个和前面的这个是完全一样的大家要注意一下，看到没？它有半括号一还有大写的一，对不对？这个大家根据自己的一个情况，可以把我们的这个段落设置的更美观一些。OK， 我们继续往下走这个的话就是在我们做报告的时候几级目录，一级、二级、三级目录可以用这样的一些方式来操作。OK， 那接下来这个地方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个是什么？是左对齐。比方说我们这一段文字，我可以选择它之后，它是是什么？是左对齐左对齐，大家可以看到，它这段文章的话，它全部都是靠左来对齐的。然后这是居中居中，然后右对齐从右边全部对齐。然后这个是什么？是两端对齐两端都对齐，对不对？然后这个呢是一个分散对齐，我们点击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分散对齐，看到没？最后这个字它都是直接这样分散开了，直接分散开了。上面因为字比较多，看不太明显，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行字，这行字就是三个字符，但是呢它直接给我们分散开了我们一般情况下的话，我们直接左对齐左对齐比较多。OK， 我们继续往下走。这个呢是什么呢？是一个行和段落之间的一个间距。什么意思呢？我们点击一下这个下面的这个按钮，我们可以看到有 1.0 一直到3，对不对？从 1.0 是最小的一个行间距，我们可以看到没？往下它的一个行间距会越来越大。我们选择3的话，它的行间距是非常宽的我们可以在这里更改我们的这个行间距正常的话是 1.5 或者是1正常的这个段落。这个就是更改我们的这个段落间距的一个按钮，大家可以看一下OK， 我们继续往下走。那这个的话就是对于一个填充，对不对？一个颜色的填充，我们选择这些字体，我给它填充个什么颜色，大家可以看到，对不对？它底色就会有了底色就会有了。然后这个是边框我们选择一下，然后边框，看到没？我可以所有边框，直接它就会设置一个外边框我们一般在 Word 里面是用的比较少的这个边框。如果是取消的话，我们直接点无边框就可以了无框线就可以了，看到没？ OK，
那这几个的话用到的更少啊，这个大家都知道是一个排序，我们正常在表格里边用到的啊，表格里边用到的。那我们如果是在进行文章的这种段落的设置的时候呢，我们经常会用到的是什么？直接点击这个地方，把段落设置直接调取出来，缩进和间距。那么我们分别给大家讲解一下。比方说这个地方，它的一个常规的对齐方式，它是和刚才老师讲的这个地方是完全一样的啊，给你们标一下。这个地方它是和我们这个地方是完全一样的啊，大家要注意一下啊，注意一下啊。OK， 我们来看一下，比方说左对齐，对不对啊？居中，然后右对齐，两端对齐，分散对齐啊。大纲级别的话，刚才老师讲了，就是这个地方，对不对？有正文，有1级、2级、3级啊。一般的话，我们编辑文章是正文文本，然后对齐方式左对齐就 OK 了。然后缩进是什么意思呢？缩进的话就是一个段落，它的一个这个首行进行缩进啊，还是说整个的进行缩进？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字符我们是可以调整的。大家如果是不清楚的话，可以看下面，它这边有一个预览。比方说我现在默认的情况是0字符，它这样的一个文章是全部对齐的。我们把这个如果是左侧，我给它去缩进2个字符，我直接点2个字符，然后看到没？它直接就是往后移了，往后移。一般的话，我们是做一个什么呢？这个地方是0字符0字符。我们也可以手动输哈，也可以按按钮0字符，然后是选择首行缩进2个字符，大家看到没？首行缩进2个字符，我们点击下确定大家可以看一下 ，OK。这个时候是不是有一次前面就多了2个字符这个地方的这个段落这个字符它是和什么？这个地方是和我们的这个按钮是一样的。比方说我现在我直接把这个按钮我进行移动，看到没？移动它就会恢复到我们原先那个位置。我想首行缩进2个字符，我直接把它移动到数字2这个地方，它就是一个首行缩进2个字符了OK， 我们继续再把我们的段落给调取出来。下面我们再看一下间距。间距的话就是刚才老师给你们讲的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把这个删除一下，在这里老师刚才讲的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间距这个地方间距这个地方，它们是一样的它们是一样的。OK， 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是我想把这个段前段后什么意思呢？大家先看预览先看预览。我段前我直接增加，看到没？它这个地方它会在上面它这个间距会逐渐的在加宽，逐渐的在加宽。段后同样的道理，我们也可以增加，看到没？后面也就是说这一段后面它的一个间距在不断的增加那后面这个行间距呢，就是我们的这一个段落，然后它们每一行之间的一个间距。比方说正常是单倍行距，我们可以选 1.5， 看到没？是不是加宽了？我们可以选2OK， 我们来点击确定一下，看看我们文章的一个变化。点击确定，看到没？上边行间距段落前段落后间距在增加，然后这个行间距也是在增加这个就是我们段落里面的这个间距的一个具体的一个操作正常的话我们是一般是0行一般是0行，然后回复，然后单倍行距就 OK 了这个值我们也可以再设置，比方说我们想让它的这个间距更大，我随便在这设置就可以，看到没？对不对OK， 这个就是我们整个的一个段落的一些具体的操作我们刚才老师讲过了，我们可以在编辑这个文字的时候，我们可以选择这个文字，点击鼠标的右键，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段落，
我们也可以把它调取出来啊，那就进行一系列的操作就 OK 了。OK， 以上的话就是我们开始工具栏中段落的一个具体的应用，大家回去之后一定要多加的去练习啊。今天就讲到这里。